健林康是唯一一个可以载客的娱乐渔船呢、啊。那一般来讲，你要搭渡轮的话，一般不会选择到富冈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船比较多。不过相对呢，金轮比较少。
外港跟内港。那我们刚刚提到的叫外港，那其实最早期的时候呢，日本人盖的，我这边最早是日本人盖的。那日本人盖的话，在比较里面的地方，就在鱼市场那边呐，吼，那个叫内港，内港。那是后来吼，国民政府在这个地方又新盖了一个外港，哦，这个后来新建的外港，就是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吼。地标上的。